那对于成人来说呢，长期打鼾，第一个呢可能会睡眠质量是不好的，白天起来呢会比较疲劳，影响工作效率。那第二个，长期的打鼾会引起很多心血管的疾病，比如说到了40多岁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出现高血压，然后再往下发展呢，有可能会出现这个心血管方面的意外，比如说中风。那这种概率呢会比没有打鼾的人要高10几倍。所以现在其实反过来，很多神经内科因为脑出血在神经内科住院的病人，因为他是有很多年的打鼾的病史的。一睡觉就打呼噜怎么办？然后如果是成人的话，一方面要看他的体型是不是有肥胖，如果有肥胖的话是要减肥控制体重。第二个方面的话，就是看他喉咙有没有狭窄。那有些人是因为扁桃体很大堵住了，那其实这个手术不止小朋友可以做，成人有符合鼾症的也是可以考虑这个手术治疗的。另外一个适合手术呢，就是鼻腔里面，比如说鼻中隔偏曲啊、鼻炎、鼻甲肥大或者鼻息肉挡住了鼻子引起打鼾的，也是可以通过手术来解决的。但是如果没有因为狭窄的原因导致打鼾，那它可能是因为肌肉松弛，睡觉的时候这个气道塌陷导致的。这种可以带一个睡眠呼吸机来接受这个治疗。那这个呼吸机现在都已经比较小巧了，然后呢一部就这么大，然后就放在你床头的位置，睡觉的时候呢就可以戴上。有的是只罩住鼻子，有的就是鼻子跟嘴巴一起罩住。那戴上去呢，它就会有一个压力把空气送进去，解决这个缺氧还有打鼾的问题。第3种最新的医学权威方案，也是深圳卫健委官方，包括北上广3甲专家医生都在推荐，就是使用定制的口腔阻鼾器，可以有效快速改善气道狭窄、舌后坠气道等问题，方便快捷，是适应好，易于接受。目前是针对单纯鼾症和睡眠呼吸暂停首选的有效方法。